LED 灯坏了，先不要急着扔，我们把这个灯盖拆下来，塞到这个电钻里面，还有意想不到的作用啊！就算是收废品的都不知道。那么，怎么样把这个 LED 灯塞进去呢？我们一起来看，真的是非常实用，非常划算。它的灯盖就在这个位置啊，我们把这个灯盖给它撬出来，就是这个小东西，这个是里面的电子整流器。这是 LED 灯烧坏了，我们就用这个东西。那么它究竟有什么作用呢？我们找一张砂纸，把它盖在这个上面，我们给它画出来一个标准的圆，之后用剪刀剪出来，把它粘在这个上面，像这样子，我们给它剪出来一个圆形的弧度，之后我们把灯盖给它盖上去啊。我们像这样子拿着这个盖子给它剪齐剪平了之后，我们方便塞到电钻里面呢。你看像这样子我们给它剪齐就可以了。之后我们把这一头平面的这一头给它沾上胶水，把砂纸粘上去。这个位置我们可以用502，也可以用热熔胶，不管用哪一种都可以，只要给它能粘牢固了就行啊。你看我们把它盖到这个上面之后，耐心的等它冷却。我们给它粘牢固之后就是这种效果。之后先拿一个电钻，在正中间的位置钻一个洞，我们像这样子给它钻出来个洞就可以了。我钻的好像这里不是正中间，如果有条件的话一定要钻正中间的位置啊。你看我们像这样子把它给穿过来之后，这头也给它加一个垫片，用这个螺母给它上紧，用钳子夹住它，给它紧一下，把这个位置紧牢固了啊。看装紧了之后就是这种效果。我们把它塞到这个电钻里面，你看是不是刚刚好啊？我们把它拧紧，给大家来试一下效果。我们平时磨一个钻头，磨个螺丝刀之类的，没有砂轮机可以这样子来操作呀。给大家来看，是不是这个速度相当快呀，也是非常锋利的，是不是像这种小的螺丝刀也可以用来磨呀。你看这里磨的锃光瓦亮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技能非常的实用啊，分享给你啊，包括一些生锈的都可以磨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